不是吵着要去看病，说实话，你看我现在这样子，我的心早就死了，我也不想有什么指望。可是我一看见你跟孩子们，我不想让你受苦。我想，要是我的病治好了，我就可以减轻你的负担，可以当一个好丈夫，当一个好父亲。清月，我欠你的实在太多了，这是我心里的债。你要有什么事儿就说出来，别闷在心里，苦了自己。啊，小梅啊，姐告诉你个事儿，我刚从北京回来，301医院诊断说，小哲得了和文珠一样的病。什么？那姐夫他知道吗？他知道。姐，你别哭了，我姐可不是一个爱哭的人。小梅啊，姐这次回去以后，你跟我一块儿回去吧，当晚姐。你也中学毕业，也可以在学校里面教书嘛。哎，我去，我一直都想帮你了，我想爸妈一定会同意的。这是一个关于残疾人办学的故事，同时也是一个感人至深的爱情故事。正是那种温暖人心、使人振奋的大爱，创造了一个怎样的人间奇迹呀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快点，快点！哎，我的鞋呢？干什么看我？我又没穿你的鞋。马肉，你快点！
刘继雷，到。马文仲，张老师，他一会儿就来了。张小军，说我来了。马文仲，你怎么又迟到了？好，快回去吧。今天我们开始讲朱自清的《春》。今天我们开始讲朱自清的《春》。江南的春天是风和日丽，草长莺飞。那么，咱们首先来看一下朱自清笔下的春到底是什么样子。好，下面首先大家打开你的教材，翻看32页。盼望着，盼望着，东风来了，春天的脚步近了。两句盼望着，盼望着，反复咏叹，主要是表达作者对春天的一种向往、憧憬之情。东风来了，马文仲、高成林，你们俩还嘀咕什么？马文仲，你迟到了还说话？老师，那个，张老师，马文仲他拉肚子，让我陪他去厕所。上厕所？啊。好吧。快去快回。好，下面咱们接着讲第2段。第2段具体描绘了一幅春草图。好，大家共同来看一下这第2段的内容。小草偷偷地从土里钻出来，嫩嫩的，绿绿的。求求你背着我，背着我。好。哎，走。快点！你放下！文仲，你快进去。哎，文仲，你怎么了？哦，没事儿，你回去吧。哎，到底怎么了？对，文仲，你到底怎么了？啊？哎呀，你到底在憋会儿啊？行，我到冲冲叫你爸去。爸，啊？你不冷啊？啊，不冷。能不冷吗？啊，没事儿，走。爸，不想去教室了，老是连累别的同学。文仲，没关系，有我呢。又不是第1次、2次了，好多次了。我知道我不行。啊，我和老师说说，咱们先回家，这学不上了。文仲，坐稳了啊！爸，你冷不？这路不好走，天越来越凉了。这路啊，沟沟坎坎，实在是难走了。爸，你真不冷啊？啊，咱们马上就回家了。那我什么时候能回学校上课呀？快！快了是什么时候啊？啊，我跟老师说好了，等天暖和了，就回学校。那我课要落下怎么办呢？落不下，拿出你考初中的拼劲儿来。哎，好好在家自学，能赶上。
古代有一个军事家叫孙膑，他的2个膝盖骨都被挖掉了，可他没有灰心丧气啊，他勤奋，最后成了一代名将。爸，我有点怕。不怕。文仲，来，吃点儿，不吃会伤身体的，啊？伤了就伤了吧，我这不是身体。哎呀，净胡说！来来来，吃饭，爸，你吃饭让。我清静会儿。爸不是烦你，爸是想让你知道，吃五谷杂粮哪有不生病的？关键是要有毅力，要不您的身体咋好？爸，你别诓我，知道我的病好不了。文仲，你知道爸为啥给你起名叫文仲吗？文如仲尼，这你知道，在黄河的对岸，就是曲阜，是出孔圣人的地方。咱这长垣县是孔夫子讲学的地方，所以，我给你起名叫文仲。爸，我让你失望了。不，张老师说你的作文写得很好，文如仲尼呀。文仲，过去，爸也是一名人民教师，就因为说错一句话，就再没上过讲台。不是爸不行，是爸失去了这个机会呀。所以，爸希望你将来长大也能做一名人民教师，圆爸的这个梦。爸，爸，哎，你每个星期六回来，食堂里的水就满了。哎，你二哥呢？哦，他在念书，整天这么念，谁把眼睛看坏了？他怕跟不上学校里的课程。都有1年没上学了，人家都有老师教着，他整天一个人在家里头闷着。要是没老师教也能学好的话，那谁还上学呀？他愿意念就念吧，叨叨个啥？把灯拧大点儿，把眼睛看坏了。哎，我给你要了一份试卷，你做的试一试，检验一下自己。哎，哎，对了，爸，哎，我昨天去了文学家，我有几个问题不明白，我问问他。好啊，不耻下问嘛。爸，他跟我说明年乡里边招中师生，只要是初中毕业就可以考，有7个名额，我想去试一下。可你的身体，爸，我在家里边也是个累赘，妈和我哥身体都不是太好，老照顾我，
我想搬到学校跟你一块儿住，顺便再复习一下课程，去试试。好。哟，妈，咋了？不咋，滑了一下。哎呀，妈，哎呀，妈，你快回去吧，你手又不能动，哎呀，你快回去吧。说啥呢？文仲也不在家，我在家里头待着也没事儿，赶快帮忙啊，把这地里的活干完了算。哎呀，哎，妈，哎呀，妈，你快回去吧，这点活啊，我和爸都能干，快回去吧，回去吧，妈。没事，慢点。陈老师好。哎，你好，在学习呢。啊。文仲，你爸呢？屋呢。哎，马老师。哎，谁呀？我啊。哟，马老师。陈老师。哎。你们家文仲很聪明，他的学习成绩一点也没落下，其他课都可以，就是英语还不行。也难怪他们那个时候不学。不过现在考中师，可是一定要考的呀。陈老师，我正为这事儿发愁呢。这次英语，他考了个0分。马老师，你别着急啊，我这儿有一本许国璋英语，给留下来，你让他跟着学，也许能赶上的。谢谢陈老师，谢谢啊。我走了啊。老师再见。文仲，文仲，这是陈老师给的英语自学辅导。哦。文仲，这咋学呀？从零开始。他爹，嗯，孩子有3个星期没回来了吧？啊，哎，也不知道他的腿咋样了。他今天是考吧？嗯。听文学说，他就是英语不行，跟他说一声，别着急，慢慢考。要是真的考不上啊，就算了啊。还没考啊，净说些丧气话。等等。把这咸菜和这鸡蛋带上。哎，我不是已经给他带了吗？哎呀，那是给文仲的，这是给你的，让文仲啊好好补补啊。大家安静了，考场纪律我就不再重复了。今天上午我们考的是语文，时间是8点半到11点。现在我开始发卷子。这是你娘给你煮的鸡蛋，吃吧，啊。文仲，咋了？没咋爸。考得咋样？语文没问题，英语挺难的，是吧？就是不知道别的同学考得怎么样。啊，考英语，今年是头一次，大伙儿都是弱项。不光是你一个人，没关系，啊，明天还要去考试，不要去想，啊，尽到力就行了嘛。再说，那么多人，就为了争那7个名额，确实也不容易。咱们去，也就是考一考，不要有太大的压力，啊。嗯。明天要考数学了，吃完了饭早点睡，睡好了脑袋清楚。数学没问题，就是做题的时候手硬，不利索，我怕。
青兰，叫你二哥过来吃饭。考上考不上总得吃饭呢。去。我哥就那样，他只要心里有事啊，就不吃饭了。爸一大早的去了乡里，要是考上了，早就该回来了。我看是没考上，爸也不好回来。哥，你可别那样说，被二哥听见了，哥又该给你急了。哥，妈，你去吃饭。我等爸回来一块儿吃。一块儿吃？你今天早上就没有吃。我不饿，你去吃去吧。真是的，记得你当年考初中时也没有这么紧张啊。那不一样，可能是最后的机会了。那要是万一考不上呢？爸，哥，你看爸回来了。爸，二哥考得咋样？考上了没有？考上了，功夫总算没白下，好样的！真的，太好了！二哥考了第几名？全乡第1名，全乡第1名啊！妈，哥，二哥考了全乡第1名，全乡第1。把肉拿回去，咱们今天包饺子吃，好好庆贺庆贺啊！爸啊，考上了，考上了。爹啥时候骗过你啊？那个英语考多少分啊？考了90。哦，这是爹给你抄回来的成绩单。哎，文仲，多吃点，开心开心。都饿了一天了。二哥，你真了不起，竟然考了全乡第1。哎，青兰，别只是看你哥考第1，你也要努力呀。明年你要读初中了，你也在考试中当个第1嘛。青兰肯定行。我可没二哥信。文仲考了第1呀，肯定就有名额了。将来毕业了，当个老师也不赖。现在做老师啊，越来越吃香，就是，还能吃上商品粮啊。可不嘛。要是像你爸那样再有点收入，那就好了。要是这样的话，我们家就有2个马老师了。马老师，快吃吧，别贫嘴。二哥，谁耍贫嘴了？本来嘛，要是你毕业后是不是个老师啊？他爹啊，乡里头没说，咱家文仲啥时候去上学？光顾了高兴了，忘了问了。我估计怎么也得暑假结束吧。马老师，生火做饭呢？啊，食堂的饭太贵，吃不起。我刚从乡教办过来，教办的潘主任让你去一下。教办的潘主任叫我？对，就是你，指名道姓要找你，让你马上去，说有非常关键的问题要跟你商量。进来。你是马英才啊？是啊。哎呀，马老师，文仲是你的儿子？是啊，是啊。你好，你好。哎，那你是？啊，我姓潘。文仲上初中的时候，我给他代过课。哎呀，潘主任，你找我有事儿啊？来，马老师，你先坐，你先坐啊。来，马老师。好，谢谢。马老师啊，有件事我想和你商量一下。这次中师考试，文仲发挥的相当不错，各门功课都很好，在全乡考了第1名。按照这个成绩呢，文仲上中师是没有问题的。可是，咱们苗寨乡这次一共有7个名额，这7个名额可是非常宝贵呀，也是我们争取来的。这7个孩子上了学，等他们毕了业，还要回到乡里来当老师啊。所以你想一想，
既然文仲连高中都没法上，那中师他能上得了吗？上得了，上得了啊！中师可不比上高中啊，要经过体检。这一旦体检不合格，或者是中途退学，那咱们乡就损失一个名额呀。所以啊，我就想让你回去把这个事情和文仲讲清楚。今天我找你来，就是想和你商量这个事儿。我也知道这几年文仲是相当不容易，但是没办法呀，可能文仲上不了这个学了。那把鞋套上。多少天没换，真是都臭了。你闻闻。不臭。你脱下来费事儿嘛。就是不知道自己照顾自己。你爸也真是的，这裤子啊早就该换了。青兰，青兰，这丫头也不知道死哪儿去了。爸，青兰下地了。我姐跟我弟弟割麦子呢。你哥呢？我哥不知道，可能在村头呢吧。好，都走吧。家里连个人都没有，连个人都没有人管，真是的。那妈，咋了？你没事吧？我有事儿。我能没事儿？我一直都有事儿。喝点水啊，好啊，喝点水，谢谢。啊，文仲，有什么话你就说吧。潘老师，我好不容易考上了，你不能就这么着让我回家了。这可能是我最后的机会。我不像别人，别人还有机会，我没了。你就让我读吧。啊，文仲啊。不是我不让你读，是有政策。主要是考虑到你的身体，你就是上了，能不能读下来，这是个问题；你就是读了，将来能不能代课，这又是个问题。这7个指标啊，是咱们乡里啊很不容易争取下来的。这7个指标对别人也是挺宝贵的。潘主任，我们今天来，是想让你把情况跟上边说一说。如果实在不行的话，当个编外生也行。这儿根本没有什么编外生，指标就那么多，就是县里破天荒给我们再增加一个名额。可是文仲的身体不行，那编外指标有什么用呢？那我考试的时候为什么没人跟我说我不行啊？文仲啊，考试的资格你是有的，但是入学资格就另是一回事儿。唉，你们的心情我是可以理解的，这对任何人来说都是很难接受的，但事实就是这样，没办法。再说了，我也只是把事情给你们讲清楚，如果你们不同意啊，也可以。
那最后的结果就是，咱们乡要损失掉一个中师的名额。潘主任，照您这么说，那是我们错了。不，你们没有错。潘老师，我想明白了，我也不想浪费乡里的名额。就像您说的，这名额对我们乡来说太宝贵了，是我不自量力去和大家争。我同意让出名额。文仲，潘老师，您是乡校办主任，我可以让出名额。但我有一个请求，我有一个梦，我很希望您能够帮我圆这个梦。文仲，你说吧，只要我能帮上忙。我考中师的目的就是想做一名老师。有时候我觉得这对我来说是种妄想，可我一直在做这个梦，所以我想，能不能让我在村小学代课？在小学代课？啊，我退学在家快2年了，我一直都在学习，我想当个小学老师，我是有资格的。这我知道。只是做代课老师不是件容易的事儿。如果学校缺老师的话，还可以考虑。村小学缺老师，尤其是农忙的时候，很多老师都忙不过来的。还有就是待遇问题，你代课，学校得发工资，这得乡里特批了才行。我不要钱。不要钱？那你代课做什么？教书，读书。文仲啊，也不是我为难你，可是还有一个问题，光我们这儿同意了不行，小学校也是2级管理，你们村支委会同意了才行啊。你往哪跑？妈，你这个小兔崽子啊！你今天是怎么回事啊？你给我说，你老师就找到门上了，我今天非打死你不可！你这么小年龄，你就不求上进啊？你将来你还得了吗？啊！我打死你我！我今天非打死你不可！三棍，你这是干嘛呢你啊？这孩子小不懂事儿，你怎么往死里打呀你？我跟你说，你少管啊！我今天非得收拾这个不争气的家伙不行。人家老师都找到门上了，你叫我他老脸往哪搁？我今天非打死你这个兔崽子！哎呀，再说他还是个孩子呀！孩子，都是你给他惯的了啊！就他这副德行，将来啊有咱的好果子吃吗？马祥，快回去！站住！我告诉你码头，你要是出了这个门，你就别打算再回来。哎，三棍儿，这是干啥了？这是马老师，师傅，副总，马强，咋了？惹你爸？马老师，你别管他，这孩子太不听话了。马老师，上屋坐吧。啊，对，马老师回屋吧。怎么了，马强？你爸打你啊？我爸，哎，马老师，爸没事儿啊。哎呀，马老师啊，你说这事儿啊是个好事儿。哎，马老师，爸，你坐。文仲这孩子啊，是我看着长大的，又写的一手好文章，这大家都知道嘛。哎呀，可这人生啊，难免会碰见些顺心和不顺心的事儿。可文仲这孩子啊，真够好强的。支书，你看文仲的事儿，哎呀，可是乡里这民办教师的名额已经满了。支书，我不是指望做专职老师，就是有时候老师不在了，我想试着代课。孩子在家里边也别闷得慌。这我知道。我去给钱校长商量一下，看看人家学校的意见，
毕竟这学校是人家管着的嘛。啊，我们来就是想让你和钱校长说一说。啊，你们已经去问过了？啊，他怎么说？名额满了，没有空缺。阿强，你怎么了？你爸打你？怎么了？逃学不上课，成绩那么差，连老师都不要他了，真丢人！文忠，别管他，贱骨头。怎么逃学呀？他们打我，说我爸不好，我就不敢上了。马老师，你看我这是招谁惹谁了？支书，孩子的话不中听啊。支书，你消消气儿吧，让马强吃饭吧。马强，以后再有人欺负你，就跟你们班老师说啊。老师才不管呢。为什么呀？他们这几天都回家种地，这几天学校都是自习课，没人管。真是的，拿孩子出气，那孩子不都是为了你？你，别生气了啊！别生气了。支书，文仲的事儿，还得托你跟钱校长说一说。支书，我不是做专职老师，我就是给带课。你看马文学病了，现在村小学的小学语文3年级就没有人带，我可以带，请你相信我吧。文仲，我不是不相信你，只是那个我跟乡教办的潘主任说了，只要我把中师那个名额给让出来，他说他尊重你的意见。我不是为了钱。不要钱你上啥课呀？我知道他们老师的工资也发不出来。马老师，我去找钱校长再商量一下。谢谢支书。同学们，安静一下。同学们，今后马老师不在的时候，由另外一个马老师给你们上课。文仲啊，进来吧。文仲啊，慢点啊，不着急。文仲，慢点！哎呀，来扶住了，慢点，哎，扶住啊！站起来，来，靠住，哎，靠着了。同学们，大家都要向他学习啊！马老师在今年师专考试中得了第1名啊，因为身体原因，他把名额让给了别人。马老师啊，这儿交给你了。哎，文仲，你没事吧？钱校长，啊，帮我把凳子搬过来。好，搁到这儿中不中？中。来，坐。来，慢点啊。中不中？中了。那我走了啊。中了。钱校长，帮我再拿个凳子。拿个凳子是吧？中。文仲啊，搁这儿了。搁这儿中不中？中了。还缺啥不缺？啥不缺？不缺了。那我走了。哦。起立。
同学们好。坐下。文仲，以后好好听马老师讲课。请同学们翻开课本的47页，我们上海上日出。下面我们来念课文啊，海上日出。海上日出。为了看日出。为了看日出。周围很静。周围很静。出现一道红霞。出现一道红霞。同学，你有啥问题？老师，大海是啥？大海是一望无际的，很宽大。海的颜色是蓝的。老师，大海和黄河是一样大吗？对。老师，黄河是黄色的叫黄河，大海是蓝色的，为啥不叫蓝海？因为大海啥样呢？说服